Hello，好久不见。今天要来介绍的是森林家族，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森林家族是什么？它在蛮多地方都可以找得到的。我第一次看到它是在百货公司，收购百货，像在大直的美丽华百货公司里面也有，都有它的专卖店，还有一些专门卖玩具的那种店里面也会有森林家族的。它算是价位比较高的玩具吗？还是算是摆饰？虽然它价位比较高，可是它做的也很精致，所以我觉得还蛮相对的啦，一分钱一分货的概念。今天要来介绍的是这个，它的翻译叫做可可兔哥哥家具组。然后这边有零件，兔子一只嘛，然后厕所纸有那个叫什么啊？就是卡住卫生纸的那一条，然后这个是没有那个行走的，反正就是也是卫生纸啦，就是有点替换用的感觉。然后花厕所的纸的放卫生纸的那个可以翻起来，然后清洁剂啊，这个是拖鞋吗？然后还有厕所啊，柜子、墙壁。好，我们直接把它打开看好了。直接把它整体拿出来，里面实际上是长这样，它的纸盒，拖鞋在这里，把它拿出来看看。像这样，是地毯吧？小地毯。拖鞋，我觉得做的还蛮细致的。你看底还有用另外一层。来，先介绍主角，兔哥哥，可可兔吧。很可爱耶，而且它四肢跟头都是可以动的哦。衣服也是可以脱，还是不要脱好了。然后尾巴圆圆的，很可爱。这样。把拖鞋穿到身上看看，怎么感觉有点大啊？像这样，看这里，然后这是刚刚有讲到的墙壁，这是洗手台，然后毛巾。直接挂上，它可以拿起来。然后这个是柜子，
我觉得这真的做的很精致诶，因为有些很随便的玩具这边就会直接做一缸，然后其实里面根本就不能放东西，然后从那边放东西还会掉下去之类的。马桶。来介绍配件。这是刷马桶的东西，像这样之类的。然后这是把它收起来用的。好像家里会有的感觉吗？把它拿出来，柜子先当台子一下。它这是小花，这个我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这是刚刚有说到卫生纸架，然后有轴的卫生纸，真的可以把它卡上去哦，然后还可以转，然后后面还有个贴纸，它可以把它粘上去。像这样，有没有？然后这个就是没有新的卫生纸，就有点类似补充包的那种感觉。然后这个是清洁剂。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一组，那这组就差不多介绍到这哦。啊，差点忘记，有送贴纸。你看，像贴纸，它就可以贴在墙壁的背后啊，然后这些可以贴在边边啊，墙壁边边，然后给你装饰用。然后这样子才是全部这一组都有的东西。那这一组就差不多介绍到这里咯。下一组预告介绍的是这个，一样是森林家族的配件篇，然后它叫做下午茶组。下一集要介绍这个哦。谢谢你观看我的影片，喜欢的话帮我按个喜欢，想持续追踪的话可以按下订阅哦，谢谢你。